黄鹤楼，作者崔颢。昔人已乘黄鹤去，此地空余黄鹤楼。黄鹤一去不复返，白云千载空悠悠。晴川历历汉阳树，芳草萋萋鹦鹉洲。日暮乡关何处是，烟波江上使人愁。行经华阴，作者崔颢。迢遥太华府闲经，天外三风萧不成。五帝祠前云欲散，仙人掌上雨初晴。河山北枕秦关险，驿路西连汉志平。借问路傍名利客，何如此处学掌声。长干行二首之一，作者崔颢。君家何处住，妾住在横塘。停船暂借问，或恐是同乡。长干行二首之二，作者崔颢。家临九江水，来去九江侧。同是长干人，生小不相识。宿王昌陵隐居，作者常见。清溪深不测，隐处为孤云。松际漏微月，清光游为君。茅亭宿花影，药院姿台闻。余意谢时去，西山鸾鹤群。题破山寺后禅院，作者常见。清晨入古寺，初日照高林。曲径通幽处，禅房花木深。山光悦鸟性，潭影空人心。万籁此俱寂，唯闻钟磬音。感遇四首之一，作者张九龄。孤鸿海上来，池黄不敢顾。侧见双翠鸟，巢在三株树。皎皎真木颠，得无金玩具。美福换人指，高明逼神恶。今我犹明明，异者何所慕。感遇四首之二，作者张九龄。兰叶春葳蕤，桂华秋皎洁。欣欣子生意，自尔为佳节。谁知临期者，闻风作相悦。草木有本心，何求美人折。感遇四首之三，作者张九龄。幽人归独卧，至绿洗孤清。持此谢高鸟，因之传远情。日夕怀空意，人谁敢至惊。非神理自隔，何所谓无成。感遇四首之四，作者张九龄。江南有丹菊，京东有绿林。起一地气暖，自有岁寒心。可以见家客，奈何阻众身。运命为所欲，循环不可寻。徒言树桃李，此木岂无因。望月怀远，作者张九龄。海上生明月，天涯共此时。情人怨摇曳，竟夕起相思。灭烛怜光满，披衣觉漏姿。不堪盈手赠，还寝梦佳期。桃花溪，作者张旭。隐隐飞桥隔野烟，石矶溪畔问渔船。桃花尽日随流水，洞在清溪何处边。寄人，作者张密。别梦依依到谢家，小郎回合驱兰鞋。多情只有春庭月，犹为离人照落花。宫词，作者张祜。故国三千里，深宫二十年。一生何满子，双泪落君前。赠内人，作者张祜。进门宫数月横过，媚眼微看宿路科。斜拔玉钗灯影畔，踢开鸿雁救飞蛾。吉林台二首之一，作者张祜。日光斜照吉林台，红树花影小漏开。昨夜上皇新受禄，太真含笑入帘来。吉林台二首之二，作者张祜。国国夫人承主恩，平民骑马入宫门。却嫌脂粉污颜色，淡扫蛾眉朝至尊。题金陵渡，作者张祜。金陵金渡小山楼，一宿行人自可愁。潮落夜江斜月里，
两三星火是瓜粥。书边事，作者张乔。吊脚断清秋，征人倚戍楼。春风对青冢，白日落凉州。大漠无兵卒，穷边有客游。翻情似此水，长愿向南流。梅帆故人，作者张籍。前年数月之城下梅泉诗，翻汉断消息，死生长别离。无人收费账，归马时残骑。欲寄遗君在，天涯哭此时。枫桥夜泊，作者张继。月落乌啼霜满天，江枫渔火对愁眠。姑苏城外寒山寺，夜半钟声到客船。秋日复却题潼关驿楼，作者许浑。红叶晚萧萧，长亭酒一瓢。残云归太华，疏雨过中条。树色随关迥，河声入海遥。地乡明日到，犹自梦渔樵。早秋，作者许浑。摇曳泛青色，西风生翠萝。残萤栖玉露，早燕拂金河。高树小孩觅，远山情更多。淮南一夜下，自觉洞庭波。登幽州台歌，作者陈子昂。前不见古人，后不见来者。念天地之悠悠，独怆然而涕下。陇西行，作者陈桃。誓扫匈奴不顾身，五千雕锦丧胡尘。可怜无定河边骨，犹是春闺梦里人。杂诗，作者无名氏。近寒食渔草萋萋，著麦苗风柳映堤。等是有家归未得，杜鹃休向耳边啼。回乡偶书，作者贺知章。少小离家老大回，乡音无改鬓毛衰。儿童相见不相识，笑问客从何处来。送人东游，作者温庭筠。荒树落黄叶，浩然离故关。高峰汉阳渡，初日隐门山。江上几人在，天涯孤照还。何当众相见，樽酒未离言。利州南渡，作者温庭筠。淡然空水对斜晖，驱岛苍茫皆翠微。波上马思看棹去，柳边人歇呆船归。树丛沙草群鸥散，万顷江田一路飞。水解成舟寻范蠡，五湖烟水独忘机。苏武庙，作者温庭筠。苏武魂萧汉史前，古词高树两茫然。云边雁断胡天月，陇上阳归塞草烟。回日楼台飞甲帐，去时关键是丁年。茂陵不见封侯印，空向秋波哭世川。遥色怨，作者温庭筠。冰殿银床梦不成，碧天如水夜云清。雁声远过潇湘去，十二楼中月自明。寻隐者不遇，作者贾岛。松下问童子，言师采药去。只在此山中，云深不知处。寻路鸿渐不遇，作者僧皎然。宜家虽带郭，也竟入桑麻。近冢离边菊，秋来未住花。叩门无犬吠，欲去问西家。报到山中去，归来每日斜。送崔九，作者裴迪。归山深浅去，须尽秋鹤美。莫学武陵人，暂游桃源里。春泛若耶溪，作者齐无前。忧意无断绝，此去随所偶。晚风吹行舟，花露入溪口。霁夜转西鹤，隔山望南斗。潭烟飞溶溶，林月低向后。声势且弥漫，愿为持竿叟。月夜，作者刘方平。更深月色半人家，北斗阑干南斗斜。今夜偏知春气暖，重生心透绿窗纱。春怨，
作者刘方平。纱窗日落见黄昏，金屋无人见泪痕。寂寞空庭春欲晚，梨花满地不开门。秋日登吴宫台上四远眺，四极沉江无名彻战场。作者刘长卿。古台摇落后，秋日望乡心。野寺来人少，云峰隔水深。夕阳依旧垒，寒庆满空林。惆怅南朝事，长江独至今。送李中城归汉阳别业。作者刘长卿。流落征南疆，曾驱十万师。罢归无旧业，老去恋明时。独立三边境，轻声一见之。茫茫江汉上，日暮欲何之。饯别王时亦难游。作者刘长卿。望君烟水阔，挥手泪沾襟。飞鸟没何处，青山空向人。长江一帆远，落日五湖春。谁见汀洲上，相思愁白平。寻南溪常道士。作者刘长卿。一路经行处，莓苔见积痕。白云依镜渚，春草闭闲门。玉宇看松色，随山到水源。惜花与禅意，相对亦忘言。新年作。作者刘长卿。乡心心碎切，天畔独潸然。老至居人下，春归在客先。岭猿同旦暮，江柳共风烟。已似长沙赋，从今又几年。江州重别薛六柳八二员外。作者刘长卿。生涯岂料成幽照，世事空知学醉歌。江上月明胡雁过，淮南木落楚山多。寄身且喜沧州近，故影无如白发合。今日笼中人共老，愧君犹遣甚风波。长沙过贾谊宅。作者刘长卿。三年折换紫漆池，万古为留楚客悲。秋草独寻人去后，寒林空见日斜时。汉文有道恩犹薄，湘水无情钓起之。寂寂江山摇落处，怜君何事到天涯。自夏口至鹦鹉洲，西望岳阳寄园中城。作者刘长卿。汀洲无浪复无烟，楚客相思亦渺然。汉口夕阳斜渡鸟，洞庭秋水远连天。孤城背岭寒吹角，独树临江夜泊船。贾谊上书幽汉室，长沙折去古今怜。送灵澈。作者刘长卿。苍苍竹林寺，杳杳钟声晚。何力带斜阳，青山独归远。听弹琴。作者刘长卿。零零七弦上，静听松风寒。古调虽自爱，今人多不淡。送上人。作者刘长卿。孤云将野鹤，岂向人间住。莫买卧舟山，时人已至处。蜀先主庙。作者刘禹锡。天地英雄气，千秋尚凛然。世分三足鼎，业覆五铢钱。德乡能开国，生而不向贤。凄凉蜀故迹，来五位宫前。西塞山怀古。作者刘禹锡。王逊楼船下益州，金陵王气黯然收。千寻铁索沈江底，一片降帆出石头。人世几回伤往事，山行依旧枕寒流。从今四海未佳日，故垒萧萧芦荻秋。乌衣巷。作者刘禹锡。朱雀桥边野草花，乌衣巷口夕阳斜。旧时王谢堂前燕，飞入寻常百姓家。春词。作者刘禹锡。新妆一面下朱楼，深锁春光一院愁。行到中庭树花朵，蜻蜓飞上玉搔头。雀题。作者刘慎虚。道由白云尽，春雨清溪长。时有落花至，远随流水香。
闲门向山路，深柳读书堂。幽映美白日，清辉照衣裳。马嵬坡，作者郑田。玄宗回马杨妃死，云雨难忘日月新。终是圣明天子事，景阳宫景又何人。送李端，作者卢纶。故关衰草遍，离别正堪悲。露出寒云外，人归暮雪时。少孤为客早，多难识君迟。眼泪空相向，风尘何所期。晚次恶县，作者卢纶。云开远见汉阳城，犹是孤帆一日程。孤客昼眠知浪静，舟人夜语觉潮生。三湘愁鬓逢秋色，万里归心对月明。旧业已随征战尽，更堪江上鼓皮声。塞下区四首之一，作者卢纶。旧陵金蒲姑，燕尾绣毛狐。独立阳心令，千吟共一呼。塞下区四首之二，作者卢纶。林暗草惊风，将军夜饮弓。平明寻白羽，没在石棱中。塞下区四首之三，作者卢纶。月黑雁飞高，丹鱼夜遁逃。欲将轻骑逐，大雪满弓刀。塞下区四首之四，作者卢纶。野木碧琼岩，羌戎鹤劳炫。醉和金甲舞，擂鼓动山川。宋僧归日本，作者钱琦。上国随原著，来途若梦行。浮天沧海远，去世法舟轻。水月通禅寂，鱼龙听梵声。唯怜一灯影，万里眼中明。谷口书斋寄阳补阙，作者钱起。泉壑带芳词，云霞生碧帷。竹帘新雨后，山隘夕阳时。闲露栖长早，秋花落更迟。家壮扫罗径，昨与故人栖。赠阙下裴舍人，作者钱琦。二月黄鹂飞上林，春城紫禁晓阴阴。长乐钟声花外尽，龙池柳色雨中深。洋河不散穷途恨，萧汉长悬捧日新。献赋十年犹未遇，休将白发对华簪。再遇咏蝉并序，作者骆宾王。西路蝉声唱，南关客思深。不堪悬鬓影，来对白头吟。漏虫飞难尽，风多响一尘。无人信高洁，谁为表于心。江乡故人偶及客舍，作者戴叔伦。天秋月又满，城阙夜千重。还作江南会，翻疑梦里逢。风之惊暗雀，漏草复寒虫。羁旅常堪醉，相留未晓钟。宫词，作者薛逢。十二楼中进小庄，望仙楼上望君王。所衔金兽连环冷，水滴铜龙昼漏长。云髻罢书还对镜，罗衣玉换更添香。遥窥正殿帘开处，袍裤宫人扫玉床。愁城延秋夜即是见赠，作者韩红。长殿迎风早，空城淡月华。星河秋一宴，真楚夜千家。节后看英晚，新期卧已奢。向来银绣具，不觉已名压。铜题仙游观，作者韩红。仙台初见五城楼，风物凄凄宿雨收。山色遥连秦树晚，真声尽抱汉宫秋。疏松影落空潭静，细草春香小洞幽。何用别寻方外去，人间亦自有丹丘。寒食，作者韩红。春城无处不飞花，寒食东风御柳斜。日暮汉宫传蜡烛，青烟散入武侯家。一凉，作者韩沃。碧栏杆外绣帘垂，星色屏风画折枝。八尺龙须方锦入，
以凉天气为寒食。山石，作者韩愈。山石落雀行径微，黄昏到寺边拂飞。升堂坐阶新雨足，芭蕉叶大枝子肥。僧言古壁佛画好，以火来照所见稀。铺床扶席至更饭，书立一足饱我饥。夜深静卧百重绝，清月出领光入飞。天明独去无道路，出入高下穷烟飞。山红涧碧分烂漫，石涧松立皆石围。当流赤足踏涧石，水声唧唧风声依。人生如此自可乐，岂必局促为人机。皆哉吾党二三子，安得至老不更归。八月十五夜赠张公曹，作者韩愈。倩云似卷天无何，清风吹空月疏波。沙坪水溪声影绝，一杯相属君当歌。君歌声酸词且苦，不能听中泪如雨。洞庭连天九疑高，蛟龙出没星无号。十生九死到关锁，幽居默默如藏桃。下床为蛇食喂药，海气湿热熏腥骚。左者周前垂大鼓，似黄纪圣登魁高。射书一日行千里，罪从大辟皆处死。千者追回留者还，狄侠荡构清朝班。周家深明史家意，坎坷只得移荆蛮。判司悲观不堪说，未免垂楚尘埃间。同时被流多上道，天路悠险难追攀。君歌且休听我歌，我歌今与君书科。一年明月今宵多，人生由命非由他，有酒不饮奈明何。夜横月庙岁宿月四题门楼，作者韩愈。五月祭至皆三公，四方环镇松当中。火围的荒族妖怪，天驾神柄专奇雄。喷云泄雾藏半腹，虽有绝顶谁能穷。我来正逢秋雨节，阴气晦媚无清风。潜心莫倒若有鹰，岂非正直能感通。须臾净扫众风出，仰见突兀称清空。紫盖连岩接天柱，石檩藤置堆柱荣。森然破洞下马拜，松柏一径趋灵宫。粉墙丹柱动光彩，鬼物图画填青红。生阶雨楼见符酒，欲以匪薄名其中。庙内老人识神意，虽须探似能鞠躬。手持杯教导我志，云此醉极于男童。窜竹蛮荒性不死，衣食才足肝肠中。猴王将相望九绝，神纵玉符难问功。夜头佛寺上高阁，星月掩映云同龙。猿鸣中动不知鼠，杲杲寒日生于冬。石鼓歌，作者韩愈。张生手持石鼓文，劝我试作石鼓歌。少陵无人折先死，才薄将奈石鼓何。周刚灵仪四海废，宣王奋起挥天歌。大开明堂受朝贺，诸侯剑佩明相磨。搜于祁阳逞雄俊，万里禽兽皆遮罗。捐功乐成告万世，凿石作骨灰嵯峨。从臣才艺贤第一，拣选篆刻留山阿。与林日至野火燎，鬼物守护凡呵。公从何处得纸本，毫发尽被无差额。词言意密读难晓，字体不类立语科。年深岂免有缺画，快见着断生交陀。鸾翔凤柱众仙下，珊瑚碧树交枝科。金绳铁锁锁扭状，古顶月水龙腾梭。漏如鞭尸不收入，二牙扁破无尾蛇。孔子西行不到秦，几直星宿移西鹅。嗟余豪鼓声苦婉，对此涕泪双滂沱。一夕出蒙博士征，其年时改称元和。故人从军在右府，为我度量绝旧科。
卓官沐浴告祭酒，如此至宝存其多。毡包席果可立志，石鼓直载数骆驼。建筑太庙比告顶，光甲旗帜百倍过。圣恩若许刘太学，诸生讲解的切磋。观经红兜上田宴，坐见举国来奔波。观台梯险露结角，安置驼铁平不坡。大厦深掩雨盖覆，经历久远期无驼。中朝大官老于是，俱肯感激土掩阿。牧童敲火牛立角，谁复驻守为妈撒。日宵月朔旧埋没，六年西故空吟哦。昔之俗书趁姿美，树脂尚可博白鹅。冀州八代征战罢，无人收拾李泽纳。方今太平日无事，秉任如树重秋科。安能以此上论列，愿借便口如悬河。石鼓之歌止于此，呜呼无意其蹉跎。公词，作者顾况。玉楼天半起笙歌，风送宫嫔笑语和。月殿影开文夜漏，水晶帘卷尽秋荷。玉台体，作者全德瑜。昨夜裙带解，今朝席子飞。铅华不可弃，莫是搞珍归。登金陵凤凰台，作者李白。凤凰台上凤凰游，凤去台空江自流。吴宫花草埋幽径，晋代衣冠成古丘。三山半落青天外，二水中分白鹭洲。总为浮云能蔽日，长安不见使人愁。